40万改造的顶楼老破小，住了半年多了。今天和大家聊聊家里我觉得比较实用的几个设计。第一个，走到这边的护墙板，这个护墙板原本是不在计划内的，后来考虑到我家养宠物，它很喜欢靠着墙睡觉走路，很容易把这个墙蹭脏。下面的留白部分呢，就选了胡桃木色护墙板呼应，塑料材质的，网上买好回来需要自己切割。我家面积比较小，就老公自己贴的。这个地方还留了一个感应的小夜灯，对于养宠家庭，我觉得还蛮合适的，也比较美观。第二个，电视支架。电视支架我之前就分享过，争议还蛮大的，觉得不好的人大部分是觉得不够稳，但其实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我奶奶在我家的时候呢，会经常拉到房间去看，很方便。我配的这台是雷鸟鹤6 Pro 55寸的，我们当时是2000左右的预算。这个雷鸟是 TCL 旗下的品牌，比较靠谱。这台鹤6是 Mini LED 电视，144赫兹的屏幕刷新率，画质很清透。我们插 PS5 玩游戏的时候，画面流畅度也高。它没有开机广告，我还挺喜欢的。这一款还能按照需求定制桌面，把最近追的剧放在首页，打开电视机就能看见。遥控器呢也能自定义按键，比如绿色的打开云视听，红色打开爱奇艺。我奶奶一个人在的时候都能自己操作。如果买电视预算吃紧，但又不想妥协的话，选这台准没错，配置和颜值各方面都不错，而且未来几年还都不会过时。我们在电视后面还安了一个收纳框，收纳游戏机、插线板，这样正面看着就很清爽整洁。第三个，厨房高低台。厨房是使用频率很高的地方，舒服一定要摆在第一位。我身高160，备菜区高度90，灶台80，腰终于不酸了。这个就按照做饭人的身高来就可以了，不用管所谓的常规高度。第四个，嵌入式家电，冰箱、蒸烤箱、洗衣机，提前确认好尺寸，预留空间，直接治好强迫症。我家洗烘机这边尺寸稍微有点偏差，我在上面放了2个收纳筐补救了一下。在安装的时候呢，可以提前下单一个这个滚轮放在下面，后期如果需要维修，把它拉出来就方便多了。然后像洗衣区这边的柜子也没闲着，里面藏了一个内衣裤洗衣机和扫地机，提前预留好上下水，柜子下面留好机器人出来的空间就可以了。我家这个区域既是洗衣区又是玄关，这样呢柜门关上，整体看着就很整洁。以上4点是我住下来觉得还不错的设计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生活习惯参考一下。这期咱们就先聊到这儿，后面想到啥比较好的设计整理好再跟大家分享。